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这就是砖头经过三天的改装，成功的将这块450瓦的太阳能板装到了我的车上。下边是我自己加工的一个框，也就是行李架，上边就是太阳能板，中间用三个活页将它连接。为了减轻车辆的抖动对太阳能板的影响，大家看，我在这个框下边都加了缓冲的橡胶垫这一圈。为了进一步优化它的性能，我在这个框上边一圈还加了缓冲的橡胶块，大家看，这也是在行车的时候充分的保护车上的太阳能板。为了最大的利用这块车顶的太阳能板，太阳能板必须与太阳光形成直角，所以说这块太阳能板砖头在设计的时候加了一个可调角度的撑杆，大家看，就是那个杆子，这就是这个撑杆。我们利用这个撑杆可以非常方便的调整太阳能板与阳光的角度，看，还可以朝下调，看，这是最低的角度。当然在行车的时候必须要将太阳能板放平，我们现在将太阳能板放平，看，掀起来，将这个撑杆放到这个框架旁边的卡槽中，砖头设计了个卡槽，然后将太阳能板慢慢的放下来，然后扣上这个扣子，这边还有一个，我们的太阳能板就放平了。今天砖头开车进行了测试，其中有60公里的高速，40公里的山路，在这100公里的测试中，太阳能板基本上没有风噪，也没有异响，相当的稳定。在你行车的途中，不知不觉就将你的电瓶给充满了。当然，各地的交通法规有所不同，朋友们，如果你要加装太阳能板，必须要到你当地的车管所进行咨询，不然警察叔叔有可能会给你开罚单哟。谢谢你的观看，拜拜。